我真的很满意我的婚姻，是在我筛选了这么多人以来，终于让我找到了一个非常合适我的人。但是男人们啊，你们在家里当皇帝当太久了，遇见了这个男人，不管是多么高学历的、多么高教养的、多么高情商的，他们都有一个共性：家里所到之处一片狼藉，如龙卷风拂体。男人们啊，你们真别不爱听，我不是在埋汰你们啊。因为这个社会啊，从小教育我们女人就是得会照顾别人，哎，得多做家务，而男人是负责赚钱养家的哦，你们不用做家务。你看过多少就是吃年夜饭的男人是在干活，他们都在嗑瓜子儿，有肯定是有，但数量一定不多。但我要为现在的年轻男人们啊说句话，就是现在的00后们，其实教育是非常不错的，所以你们不要怪姐姐们喜欢找弟弟，那肯定是有理由的。至少我到现在认识的很多的年轻的男孩子们啊，他们是真的是发自内心的尊重女性，把男女平等或者是女性的平等当成了一件稀松平常的事情来对待，所以他们才能在日常生活中表现得非常的正常。漂亮话说完了啊，现在我要跟我老公说几句话了。为什么平常你那么替我着想，站在我的角度去想问题，没事就给我买个花啊，作为一种小小的惊喜呀，平常的活也不用我多干，在外面呢也都替我说话，从来怕我苦着累着，哎呦百般的对我好，甚至不想让我吃苦，不想让我生孩子。哎，就那么一件事儿，你脱完的衣服能不能顺手洗了？能不能用一用洗衣机呀？为了洗衣服，咱家一共买了4个洗衣服的东西。你说我有美甲，我不适合干活，那你用洗衣机呀。原本的老式洗衣机没有烘干功能没问题，咱买了一套别的。为了洗我的内衣裤，咱又买了个小的壁挂的，搁墙上。现在是从上到下，从里到外都安排上了。这个小齐的小水滴的壁挂洗衣机，我当时就是因为看中它奶油缝的这种造型就好看，你看还能当镜子。当时不就怕什么衣服洗不干净，然后洗个玩意儿交叉感染？你洗澡前、洗澡后，那个贴身衣物直接扔进去就完了。除了衣服，洗衣液的都是自己整，又不用你动手，不用你晾，拿出来就能穿。40多种洗涤模式啊，所有衣服都能给你洗吧洗吧。我那件那么贵的真丝睡衣，我都能往你扔。我那么贵的睡衣都不会洗变形。当时还说好了，这是母婴级的，哎，我才买的。说好了，以后不是你自己的衣物自己洗了啊，那贴身衣服你也得给我洗。当时我心疼你工作累，我都不用你按，这玩意儿挂墙上就行，俺自个儿来。你1.86米的大个儿碰不着这个高度的东西吗？它又不搁地上，它搁墙上，你都不用弯腰。咱家那个洗衣机、烘干机，你还得洗完了再放烘干机里。OK， 你嫌麻烦，又能洗又能烘的，你想怎么的？那说回来啊，以后那种衣服、裤子不要满家给我买地雷了，否则我就会变成地雷。你是在瞧不起我的劳动成果吗？你是觉得我挣的钱在这个家里不重要吗？你是想和我吵架吗？你是过得太好了吗？你想怎么的？我觉得你不太想混了。要是再这样啊，睁着眼睛不干事儿，我就不会在网上再宣扬你多么好的正能量了。我这张嘴可不是吃素的。